都唔去做嘢。而家電視係播緊唐山大兄李小龍。我唔知道做咩。報仇退兵啦，阿茂咁。大陸的電視是幾好，經常都播啲經典的電影。這個電視劇是播映緊李小龍的《唐山大兄》。大陸的電視呢，有一樣嘢係好失敗嘅，就係賣廣告。咁啊，跟住賣嘅廣告咧就緊要咯。呢啲廣告啊！但是确实有感觉，重复又重复，可以重复十次八次。他真的能赶走疲劳，越打越轻松。瑞士 SGS 认证99.999高纯者，能有效净化血液，改善循环的神奇元素。瑞士连续播十分钟。高纯肽被誉为电磁辐射的天然克星，十颗高能养生磁，最古老而有效的天然能。同一个广告，佢嘅片段又唔系好长，不过佢系重复、重复、又重复，睇到你非常之闷。外运动员、商界老板手上都带着一条链子，我当时觉得很奇怪，直到我给这个产品拍广告，才真正了解到这条手链是有功效的。不但是时尚这么简单，戴在手上感觉全身。嗱，我而家一路咁样录影落去，大家就可以睇到大陸的電視廣告啦，又長氣又沉氣又不停重複。現在我們讓他戴上金正抗疲勞手鏈，那我們15分鐘後再看效果。哇，這是真的！你看啊，紅血球粘連狀態已經消失，血液酸性物質已經消失，血流明显畅通无阻，感觉真的是轻松很多。要不是事实摆在这儿，我还以为是心理作用呢。实验继续进行，事实大白天下。这是我们常用的手机和电脑，我们现在用电磁波测试仪对它测试一下。电磁辐射好高啊！现在我们将这条金振泰哲手链放在中间。哇，全部都归零了耶。那我们接着把它放在电脑的旁边。辐射量是零，看来以后打手机用电脑都要带着它。天然能量黄金组合，不可思议神奇效果，15分钟酸痛疲劳一扫而空。你可能听说过钛链、锗链，或者戴过纯金手链，这都不稀奇。最难得的是，这条手链把纯钛、纯锗、高磁、纯金这些对人体有益的能量集中在手链上，而且还是通过国家检测功效显著的手链。15分钟酸痛疲劳，不停重复啊！抗疲劳手链，瑞士 SGS 认证99.999高纯锗，能有效净化血液，改善循环的神奇元素。瑞士 SGS 认证99.89高纯钛，被誉为电磁辐射的天然克星，十颗高能养生磁，最古老而有效的天然能量石。999千足高纯的黄金，最奢华高贵，令人梦寐以求的首饰至尊。他用天然的能量，他仲会重复八次啊！如果你有耐性嘅，就一路睇同样嘅
广告不停咁样重复，播足十分钟以上。带着他工作啊，头脑时刻保持清醒，浑身轻松。如果你经常抽烟喝酒，现在就戴金正宇抗疲劳手链。经常像我一样抽烟喝酒应酬的朋友啊，一定要带上一条。哇，大陆的广告真系，现在就戴金正宇抗疲劳手链。我认为非常失败。即系睇到你咧，唔单止系讨厌啊！连对佢介绍卖嘅产品，都系产生厌倦。啊、不停重复啊，不停重复。我真的服了他啊。抵抗力差的老人小孩，买一套送自己、送爱人、送父母、送孩子、送朋友，健康养生一手掌握。他真的能赶走疲劳，越戴越轻松。金正抗疲劳手链，岁末回馈全国观众，买一套送一套，超市对名价仅售498元，你得到的不是一条，而是两套。现在订购立即获赠太者钛瓷四位一体的金正吊坠眼围，男人珠光大气，女人细腻高贵，挂在脖间健康时尚。挂上手机，健康防辐射，并可享受7天无理由退换的贵宾服务。带金带银，不如带健康。金好银好。那要继续重复啊。郑重声明，金正抗疲劳手链的钛铮金纯度通过权威认证，抗疲劳。已经重复了3次了。权威检测，为确保产品效果，请通过电话订购。总有5次重复的。看，他在戴，他在戴，他们都在戴。这究竟是条什么手链？这是最流行的抗疲劳手链。去日本看到这链子，咁样嘅广告咧，就算系几好嘅产品啊，结果都系令人犯厌而失败。系重复啊，不停咁样重复噶、啊，同一个广告嚟嘅呀。嗱，呢个画面咧已经出现咗。好多次啊！99.89高纯钛被誉为电磁辐射的天然克星，十颗高能养生磁，最古老而有效的天然能量石，999金足高纯的黄金，最奢华高贵、人人梦寐以求的首饰至尊。这就是全球明星名流、商业巨子、运动健将随身必带的首饰——金正抗疲劳手链。记得几年前，我看到很多国外运动员、商界老板手上都戴着一条链子。我当时觉得很奇怪，直到我给这个产品拍广告，才真正了解到这条手链是有功效的。不但是时尚这么简单，戴在手上感觉全身都轻松了好多。我喜欢戴手链，这个手链又时尚又健康，不如戴它吗？金正抗疲劳手链，新人实验。而家呢个广告已经系出咗6分多钟，仲继续啊！嗱，呢个啊。不停咁样重复啊！让他戴上金正抗疲劳手链，那我们15分钟后再看效果。哇，这是真的！你看啊，红血球粘连状态已经消失，血液酸性物质已经消失，血流明显畅通无阻，感觉真的是轻松很多。要不是事实摆在这儿，哇，咁嘅广告真系非常失败。事实大白天下，这是我们常用的手机和电脑，我们现在用电磁波测试仪对它测试。电磁辐射好高啊！现在我们将这条金正钛铮手链放在中间。哇，全部都归零了耶！那我们接着把它放在电脑的旁边。辐射量是零，看来以后打手机。现在那个广告已经是卖了8分钟了。不可思议，神奇效果。仲继续啊！哇，你睇，不停咁样重复出现，真系疲劳轰炸。最难的就是这条手链把纯钛、纯锗、高磁、纯金这些对人体有益的能量集中在手链上，而且还是通过国家检测功效显著的手链。15分钟，酸痛疲劳一扫而空。This is Ian Stephen. Finish this video in Taiping, China. Today is April the 20th, 2009. In the night time. Thank you, everybody, come to watch my video. Thank you. 999金足高纯度黄金。